家好，我是中国新闻社的记者李涵雪。明天呢，全国政协十三届三次会议就要开幕了。今天马上要召开的是全国政协的首场新闻发布会，也是今年两会的第一场新闻发布活动。今年呢，因为疫情防控的关系，首场新闻发布会改在了我现在所在的梅地亚中心举行，形式也改成了网络视频的形式。那今天的发布会到底会是什么样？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今天我们参加两会的记者呢，也是从昨天晚上开始做封闭管理，今天早上通过了健康检测之后才出发来到梅地亚新闻中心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在这边呢，我们为大家准备了有医用酒精消毒棉片、一次性的医用口罩和免洗洗手液。现在呢，我就是在发布会的现场了。以往的话，这一次的发布会都会是记者人挤人，甚至有记者席地而坐的情况。但是这一次呢，也是因为疫情防控，大家可以看到所有的记者坐席都是保持了社交距离。这是今天直播发布会的大屏幕，这个就是我的座位了。大家可以看到也有一个消毒棉片。那今天媒体记者们会怎么评论这一次不一样的新闻发布会？我们来一起去问问看。那我已经参加了将近有五年的全国两会的这种报道，然后今年是首次进行这个网络视频连线，就这种形式，然后跟发言人进行这种隔空的互动交流。有一种就是回到了之前第一次参加政协大会的一个感觉，因为很多东西都可能都是陌生的，需要重新来学习。虽然就是提问跟新闻发言人的回答是通过一个大屏幕来连接的，但给我的一个感觉就好像是我的对面是有一个大窗户，记者的提问跟他们之间是没有延迟的，我觉得距离感也没有想象那么远。期待了很久的首场新闻发布会刚刚已经结束了。今天对很多经济民生甚至国际关系等等的问题给出了很坦诚的回答，但我觉得对今年国家仍然会向好发展，普通人的生活也会正常化，变得更好，对此多了很多信心。